进入这个古镇的时候呢，我们各个小组的身上就已经拥有1000额度的南巡古镇币了。那在我们开启今天的南巡投资之旅前呢，我们还有一位特别的朋友来陪伴大家度过愉快的一天，让我们有请南巡古镇的甘望星甘管家。哇，甘望星，各位公子台你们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甘管家甘望星。南巡管家为什么有长沙口音？长沙管家到这里来兼职。公然看职，终于是忍不了了，忍不了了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你手都在抖，对我帮你扶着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好，继续。因为我为大家准备了一些就是集体的项目，对，所以每组需要为集体的活动缴纳一定的团费。至于这个团费，大家给多给少呢？就是看着给，看心情。也可以不参团的是吗？不行啊，不行。我们交这些钱跟后面的所有东西会有关系是吗？啊，你先交。你们可以先商量一下，然后到我这来交。你要都大声音，你不能抠手，对吧？直接全部放进去。我感觉他们应该不会交很多。嗯，只能交一半多的，还是再交？我觉得可以。嗯，行。那就500万，一切责任我们自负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交完了。交完。来吧，小严，一块钱。一块钱啊！我们是深思熟虑的，我们本来都不想交的，对，有一块就不错了，保守一点。真的吗？稳一点，对，还能再少，我们也能再少，还可以再少一点。一块，写我要的数字是吧？对。啊，不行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你的手有点抖啊。谢谢你，谢谢。